有谁和我一样，80斤的体重却长着120斤的脸，让人第一眼就认成个胖子。大脸女孩不要怕，学姐教你这三招轻松逆袭小V脸。第一招，消除水肿紧致脸。其实很多觉得自己脸大女生都只是水肿而已，做到睡前少喝水，少吃高盐食物，平时喝点薏米茶消水肿，早上也可用冰镇的勺子和生土豆片敷脸消水肿。第二招，舒缓咬肌，脸不方。咬肌肥大也是导致脸大的一个重要原因，不要再吃口香糖和一些很黏或者坚硬的食物，平时可以打圈按摩放松咬肌，腮帮子会慢慢变小哦。第三招，紧致下巴变V脸。双下巴和下巴线不清晰的女生可以经常做抬头亲吻天花板练习，消除双下巴，每天5分钟轻松拥有小V脸和天鹅颈。骨骼型的大脸女孩还可以用梳斜刘海和高马尾，在视觉上改善哦。